先吃鸡吗？还是先打撸啊撸？去打撸啊撸吧。不吃鸡吗？等会儿再吃鸡吧。好，那等会儿吃鸡吧。好，那你先上号吧，我拉你。我已经上了。你上了啊？那我拉你吧。超甜呆妹儿。嗯。好的，好的，来拉你了，拉你了。晚点吃鸡嘛，兄弟们，不一样嘛，早吃晚吃不都是一样嘛，讲道理。这么激动干什么？你们的思想非常的有问题。我想把我的摄像头放出来。美不美？你们想看我玩什么呀？你选一下位置呀。你联盟随便打我。我笑了、啊、真的我笑了。你选一下位置。你们想看我玩什么？想看你玩。我都行其实。想看你玩辅助。我都可以玩。嗯，想看玩猫咪，很好。好，你玩猫的话，我就玩老鼠了。猫抓老鼠啊，不是，不能。你玩猫的话，我就玩男刀了，好吧？因为直播间水友都喜欢看男刀。那和我玩猫有什么关系啊？因为我可以带你飞呀、啊，我可以带你飞呀、啊哦，带你翻墙呀、啊。你玩别的没有办法带我飞哦。带玩别的不能带你翻墙呀，玩这个可以带你翻墙呀。嗯，谢谢，我是 CP 粉，我不玩撸啊撸的荣耀王冠大气。哎呀，你们很不对劲，这个账号明显不是他的，好吧？是的，这号不是我的，兄弟们不要瞎搞啊。哦，可以，我们拿到辅助了。可以，可以。很明显这个号不是他的呀，对吧？中路换吗？既然你们想看玩猫咪、不换，我就给你们玩一把猫咪。不换不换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哎、我这个上人的技术有多么的牛逼。比如说主播故意找的话，你放你妈的五香麻辣牛肉皮，我这个号是从白银三打的，现在打到黄金三了，好吧。哎，我怎么没有见过主播玩这个号呀？一直在打，好吧，9月16号，好奇怪呀、啊！看到我的战绩没有？都没有见过主播打这个号呢。感谢11升16送的飞机，感谢我是 CP 粉，我不玩撸啊撸送的飞机，谢谢老板。谢谢，只可咨询呆妹儿的 CP 的玉兔飞机大气。可以，大家理性消费啊。大家看就行了，别刷礼物，好不好？兄弟们冷静啊，兄弟们。行不行，兄弟们？冷静一下，冷静一下，冷静一下。别送礼物啊，千万别送。嗯。别送啊，别送。别送，别。你们细品啊。送。别送。千万。哎。别，别别别，千万别送。但是我也觉得他这个账号有点刻意了，真的。我这个，哎，我这平时就玩的就这个号，讲道理，三弟不要是吗？乱想，三弟。哦，嗯，经常看你直播，很少见你玩过这个号呢。啊、那你可能是中午看的我吧？中午的话，我玩的是我的大号。哎、哦，你进来，你进来，为什么我没看到你啊？而且你还没给我刷礼物。我在里面呀。啊。你没给我续牌子吗？你有没有把荧光棒刷起来啊？谢谢教主和呆妹的婚礼司仪的玉兔飞机。嗯，对，今天都忘了给我大哥续牌子，给我大哥续个牌子。比方说主播别送礼物，关了呗。这可不行了，这关的话超管要说的，听得吗？好吗？关超管了。那肯定怪超管的，那能怪我吗？我看你的粉丝团有什么没有过的。这啥是这啥是？别搞啊，三弟，别送啊，别送。那行，别送啊。别送，你叫我过来干嘛？谢谢戴妹儿小霸王送的66个办卡。哎，你这给我送的，我不给你送，显得我格局低了呀。但是我就一语之。没必要，大哥。
先欠着吧，下次给你送个办卡，好吧？嗯，没事，带你飞去。没事，我大哥肯定会还给我的。没事没事，对吧？我送给你的礼物，你收到了没有？啊？嗯？你送给我什么东西？生日礼物没收到吗？嗯。你送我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不会吧，我那天就邮给你了，你还没收到呀？不会被快递员当场截胡了吧？那你也没跟我说单号呀，我哪知道哪个是你的呀？哦，你没收单，你哦单号啊，就是一双鞋嘛，就是一双鞋嘛。啊，你还真给我送一双鞋啊？那鞋挺好看的呀，咋了？哦，你收到了是吧？没有，我没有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你送的什么东西。你肯定收到了呀，你跟我装。我真没收到，我不知道你送的是鞋，我现在才知道你送的是鞋。我给你送了个增高鞋，希望三弟可以来年可以更高一点。啊，我谢你啊。那鞋挺好看的，真的。他像你和我一样。你可能没收到吧，你收到你就不会这么说了，你收到可能会感谢我，真的。哼，嗯，本来想给你去买个，本来想给你买个，我脚多大，感谢，呵呵，可以，别送别送，谢谢 CP， 谢谢纸科质询单位的 CP 送的大飞机啊，这个时候有，前天他问我说脚多大，然后我还专门给他送，我说不要送别人鞋，送鞋是送行的意思，他就完全就没听。你是想送我走吗？我想送你离开这个世界。感谢钢琴师送的两个飞机。哪有人过生日送鞋的呀？送鞋不是很正常？白头偕老。我可能生日当天就要被这双鞋当场送走了。我想送你离开这个世界。我真没收到他的礼物，我不知道他送了什么东西，我还专门去问他的粉丝，他粉丝说有可能送的是增高鞋垫。确实想买，我确实想买个增高鞋垫，但是没买。真有你的！谢谢想喝勋哥单妹的喜酒的夏日火箭。我觉得祝你早日喝到勋哥的喜酒，好吧？勋哥哈，可以，这是可以的。祝我也早日喝到勋哥的喜酒，好吧？哦，这个，那你准备随多少钱的份子呢？那你随多少，我就随多少。哦，要还的是吧？可以，那不随，那不随了。那肯定的呀。要还就不随了，不还还能随一随。谢谢教主和丹妹的婚礼司仪的玉兔飞机大气。哟，这么平？我昨天不是这么说。这么平？我昨天不是这么说了吗？我昨天是什么说？怎么说的？你不知道女人都是善变的吗？哎呦，你要真皮啊你啊，小老弟！哎、感谢炙日可待送的大飞机，谢谢炙日可待，谢谢老板啊。嗯。哎呀，我没上去。嗯。没事没事，我塞你。我没上去、没事，我上去吗？我没上去。大哥随你，大哥随你。对，我们今天尽量可以用这个办卡续牌子啊。我们今天只剩下这个办卡，还有这个超火的任务啊。可以吧？就这个走位，兄弟们，值不值得你点一波关注，兄弟们？太值了，太值了。谢谢炙日可待的玉兔飞机，就这个走位，谢谢许刚的刚，只许心会刚，就这个走位你不点个关注、真的太可惜了、谢谢老板的月兔卡，提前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中秋节是 几月几号？好像是9月21号是吧？中秋节大家应该放假吧，今天的话星期六大家放不放假，是不是老师把你们的课那个双休六上双休六双休日给你们占了呀？啊，谢谢拜拜甜心教的月兔卡，应该这两天也放吧，
是不是老师把你们的课占了呀？老师，嗯，不放吗？不放吗？这么过分？他们应该确实，他们应该是中秋节不放，周末放假哦，还是怎么说？啊、哦，我懂了，今天不放，明天放，明天放吗？调休嘛，他们。嗯。谢谢我们家坤哥两个飞机，谢谢坤哥两个玉兔飞机，坤哥大起。看我直播的大部分都学生吗？上学了吗？开学了，得上学了。而且最近不是出了那个叫啥来着？别急，不要慌，根本死不掉。奥拉夫在我后面，怎么说？有想法可以，还追拉夫哥来了。拉夫哥一个肥皂，怎么说？再来捡个肥皂，再一下。怎么走了？可以，他死了。那个孔明鱼太吓人了呀，兄弟们。肥皂，我不敢啊！肥，志炫胆子这么小，我胆子也很小啊。什么？干啥呀、啊？哎，对了，大哥，你得把你的地址给我。干啥呀、啊？我给你寄那个中秋礼盒，给你寄月饼。你别，咱们兄弟之间别整这些有的没的。你是有什么问题吗？只是单纯的给你寄个月饼而已。三弟这么会为人处事吗？嗯。酒桶也给我寄了、哦、大哥这么会吗？对啊，你在想什么、嗯、在想什么呀？我人傻了呀。吃月饼吧，你要吃月饼、嗯、都是人情世故。哎呀难受啊。太坦没事，差一点点没事，大哥替你报仇，很好。少侠请留步。我们家快叔叔的三个飞机，感谢叔叔的三个飞机哦。漂亮，300块拿来。永远的爱呆呆，爱小圆，每天都可以吃多多。谢谢叔叔的4个飞机，哦，谢谢叔叔的8个飞机，哇！叔叔天天发财。天天发财，挺好的。月饼，我跟你说，我家现在已经被快递淹了。我家，别说月饼了，我家客厅已经没有办法坐人了，全部都是快递，全都是月饼，是吧？大哥，你真……哦哦，你是因为月饼太多了才给我寄吧？不是，那个月饼是我专门给你们做的。不可能，你肯定是月饼太多了，反正自己也吃不掉。我操你他妈的你！真的良心当狗肺，我是生日礼物太多了。哦，生日礼物太多了。不是，你到底送我送的啥呀？你这送我送的鞋子？对，我给你送了双鞋。那个鞋、啊、是真的。那个鞋你肯定会喜欢的。嗯。你有叔叔还没寄呢，还没开始寄呢，我们过两天就开始寄了。嗯。哪有人过生日给别人送鞋的呀？ A-Q-A、哎呦 ，W 交闪，真送行！你干啥呀？你还想跑、啊？中秋任务是什么呀？什么是中秋任务啊，兄弟们？推卸。送玉兔飞机可以暴击、嗯，顺便帮主播做中秋任务。什么是中秋任务？兄弟们，送啥东西还有学问的呀？啊？到呀。不是缺啥送啥的，吃大皮。谢谢你看叔叔开通的领养，哦，大气。那像你这么说，那个节日都不能送什么送表了啥的，送表送钟，嗯，太迷信了，讲道理。这干啥？在暗示什么东西？对吧？你我毙了。在暗示下次送礼物给他送个表。谢谢我们家格瑞斯叔叔的优雅舒离乐，格瑞斯叔叔大气。送个钟不行，送表可以，送钟是不行。你送的鞋有根儿吗？你自己看嘛，你问我干啥呀？我不知道哪个是你送的，你有写什么贺卡之类的吗？没事，你不用知道哪个是我，你自己猜可以吧？猜一下。我这猜有什么意思呀？哎呦，这人真有血！伤害不够。我自己
谢我们家 Grace 叔叔的优雅树立乐，谢谢我们家叔叔的怪叔叔的彩虹摩天轮，我不知道他给我送什么，他不跟我说，离谱。谢谢我们家 Grace 叔叔的优雅树立乐，谢谢。只要是鞋就是我送的呀，你的水友不可能会给你送鞋的呀。那万一有水友送鞋呢？而且我那个礼物还挺贵的，你还真别说、啊、我还挺舍得的。哎呀，我开始有点期待了，兄弟们，我非常的期待。我那个东西，我那个东西有点贵的，你还真别说，我毙了。真的假的？多少钱？钱其实多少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一份心意而已。感谢高跟鞋吗？还是感谢找爹妈的许从和智叔姨送的三个飞机。高跟鞋吗？你适合穿高跟鞋吗？你这个冬卫穿高跟鞋那个跟会断的，好吧？那你送的什么呀？我送的是松糕鞋。松糕鞋，我操！我已经想到了那种直男审美了。松糕鞋，你该不会在淘宝买的吧？哎，我那个礼物挺贵的，你还真别说。完了，兄弟们，我裂开了。谢谢如何得到你的玉兔飞机，老板大气。哎，我已经开始害怕了，提前害怕了已经。蓝 buff 没有。总觉得会收到一些不太好的东西。拼多多买的。拼多多买的也太凶了吧！我有那么抠吗？讲道理，我对朋友还真看起来有点像。我对朋友还真不抠，正儿八经的。是吗？对呀、啊。看起来真不像，你看起来就像那种特别抠的那种人。我对朋友还真不抠，我真不抠的。PC 干啥呢？来个新式。试一下，谢谢金牌怪叔叔的阳光飞机，谢谢金牌怪叔叔的八个飞机，谢谢金牌怪叔叔的领动晚会。哎呦，叔叔，你搞得好像我今天过生日一样，我的天啊，过年了吗？今天？下路我来了，看好我的位置啊！祝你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看好了，来吧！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看好我的位置啊！翻墙。其实说实话，我是真的不想过生日。一想到自己要26岁了，你都26了，苦恼这么老。你都27了，你还好意思说我？我28了。哦，那你挺自豪啊你。兄弟们，28算不算大的了？应该还好吧。肯定算的呀。一般男孩子在26生日，别告辞呀！你看我，看我打猫咪，我猫咪打可好了。我溜了，我溜了。说实话，28真的有点年纪，有点大了，真的。但是我应该到了这个该。但我看起来不像28，因为我出去就买一些东西啊，买东西那个店员放你妈的屁！看起来就是。他说我长得像20来岁。像小学生是吧？放你妈的屁啊！我像小学生，那我像小学生，你是不是像那个幼儿园了？你，感谢圆圆子，因为你长得送的炫彩飞机，谢谢善良的圆圆子。他们不长。不大的，兄弟们。年纪还可以的，我没上去。幽梦一开，看好我的速度。可以，我正好玩一下线上，我很久没玩线上了，看好我的位置。搞他！翻墙 ，QRA。搞他呀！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！漂亮，漂亮！搞他！我毙了。可以吧，兄弟们，这一波打的、完美呀、啊！这一波打的。这什么意思？我在这片回城，你可搁这打小龙。一个月食再升起、一则绿啊，带 TP 啊，流水法杖这么细啊，然后再挂到我大哥的身上，
走吧，大哥。大哥，哦，你在我大哥身上呀？可以，大哥带你飞可以吧？难道你不来深圳陪我过个生日啊，大哥？你在想屁扯？我生日的时候你怎么不来长沙过生日呀？啊？那我还专门给你送礼物了呢。那我也给你送礼物了呀。送给那是你，因为那你长沙拍密室，你得过来的呀，顺道那个了呀。那你那密室又不是给我拍的，还不是帮你拍？嗯，你这话说的。我这话说的怎么了？那你还不得这个亲手把这个礼物送给我？我这我礼物都送你了。这个心意。三弟什么意思？三弟，三弟是不是对大哥有意思呀？有意症吧。那你对大哥有没有意思？你就直接说吧，你喊大哥去。我对你肯定没有意思的呀。那你喊我去深圳过生日干啥呀？嗯，路费。就过个生日而已啊。路费不要钱呢，酒店不要钱的呀。那生日一年就一天呀，你这中路都打起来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生日一年不就一天吗？又没让你花。嗯，我还抠啊！打呀！三弟，你过分了！你这下路也不管，人家中路打啥呢？我来，没事，问题不大。人家都走了，你这去干啥呀？你在教我做事。你这干啥？你这到底想干啥？真正的高手是不需要回头了，打什么打他都死了，打啥打？死了呀！还有一个人，你跑啥？谁呀、啊？卢锡安是吧？两个好吧，不是一个。你别怕他，你怕他干啥呀你？哎呀！你不要用你白银的思路指挥我王者的玩家好吧？我没有大，我没有大上不了的好吧？你不要指挥我好吧？哎，那你过生日我送了你四个礼物，我过生日你就送我一个礼物啊？礼物不在于多，而在于到底需不需要，是不是？我觉得，那你万一送我那鞋很丑呢？很好看，真的很好看的。嗯，很好看吗？我都想穿，真的。你都想穿吗？是的，那个坑老高了，你肯定会喜欢的。我操！不是那种丑鞋啊！我不太想穿了呀。你以为是丑鞋啊？是很好看的鞋啊，在哪里？我觉得很有可能是那种丑鞋。不是丑鞋，我在国金买的。你觉得国金会买那种很那个？你该不会试穿过了吧？我没这么变态啊！你不要搞。那就好。试穿也太虚了吧，江小丽。嗯，一般的跟我是、哎、一般的跟我是看不上的啊。嗯，大哥还专门出门给我买了。啊，大哥真好。就顺道买一下嘛，江小丽。啊，你别想多了。顺道买的啊。对。啊，知道，懂。顺路买一下。懂啊。你不会以为我在拼多多买的吧？啊，嗯，没有啊，我怎么会这样想大哥呢？对吧？嗯。好，看好了，切望你不。可以打。别怕，死不掉，操，死掉了。哎，你的奶不太行了，你的奶。我他妈的，这队友，在干啥呀？这队友。你的奶量不太行了，你的奶量。我已经够奶了，这队友走了，我本来可以挂他身上。巨蛇之牙。我奶多呀，我奶已经够多了。35的技能级数不够，得买个青羽。感谢猫九的胸托送的战神铠甲，谢谢猫九的胸托，谢谢老板的战神铠甲。兄弟们，我真的不想。兄弟们，等一下他，等一下我大哥，走，冲，大哥，
噔噔噔噔噔，大哥，你喜欢大的还是小的呀？啥意思啊？什么东西大的小的？就是你想的那个东西。啥意思啊？你装什么呢？你说那个什么大的小的，你都不说清楚，我怎么知道你说什么你大的装小的？什么呢？你自己能不知道我在说啥吗？我靠！你让人猜这个世界上这么多大的小的东西，你让我猜啥呀？就你们男人都喜欢大的，还是？喂？我喜欢大的。为什么？因为，那还有为什么吗？喜欢一个东西肯定是有理由的呀，对吧？这有个可美以感啊啊。，ace 了。退堂，退堂，推卸，这谁也得难过。小的自己有，哦，大的没有，小的自己有，是你吧？还有自己有？哦。这种东西你自己还有？那你不是废话吗？男的没有吗？只有你女的有啊！我说的是年龄。哈哈，操！哎，我说的，你在说什么啊，我大说的，哎，我说的也是哥？年龄啊？啊，我说的也是你年说龄的啊。什么年龄？男的我自没己有，有啊，男的女的什么？我自己有小的呀，我年纪很小啊，我也说年纪啊。你别想歪了啊，简大力。大哥，哦，大哥没那个意思。你们不要老觉得哈，我大哥是个老色批，可以可我以可大以。哥从来都没那个那些意思的。你们老给我大哥扣帽子。可以可以，太会了太会了，何求？太会了太会了。哎，这猫咪真轻松，这猫咪啥也不用干，就自己吹牛逼就好了。玩猫是什么感觉？玩猫，就是废物，哟，哎，搞他！死了呀，死了呀，好吗？哟，还贴膜啊？奶我，你负责奶，我负责输来出，了，来了，就问你屌不屌？可以，好，有交点闪屌，是吧？别急，看搞我如他！何封神他。好，四杀，漂亮，屌不屌？好屌！五杀把我哇，我抢们了，两个真的男女搭配，干活不累，无敌啊！我们这个阵容，哇、哦，强不强，兄弟们？就这就一波了呀，讲道理。就这啊？你喜欢？哎呀，等一下啊，兄弟们，你们这个啥说这个事儿？长的短的，你们在说啥呀？我没有听懂。